一个星期是7天，我们都习以为常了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一周为什么是7天呢？谁定的？有没有人试过一周5天、6天，或者十全十美的10天呢？还真有，看，这就是他们的日历。但都失败了，一周必须7天，人只适应这个周期。数字7也因此被西方人看作是最幸运的数字，称它为 Lucky Seven。另外，你知道吗？周末休息是用来做什么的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来看我的视频，我是 Lydia。经过了6天时间，上帝造好了宇宙万物，他看了觉得一切都非常好，就在第7天休息了。你能记住上帝创造的程序吗？我再带你回顾一下，非常清晰，有秩序。前3天主要是分开，第1天分开了光和暗，有了白昼和夜晚；第2天分开了天和水，有了天空和空气；第3天将海洋和陆地分开了之后，大地上诞生了花草树木等植物。后3天是充满，在第1天里填满光体，让日月星辰各司其职；在第2天的水中充满鱼类，空中布满鸟类；在第3天里创造了牲畜、昆虫、野兽等动物。最后，上帝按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类。上帝赋予了人类智慧，可以观察星象、认识环境、治理大地。创造的程序也非常简单。第1步，神说话；第2步，事就成了；第3步，神看了觉得好；第4步，一天结束。按照这个程序，上帝创造的工作持续了6天，第7天休息。这就是一周7天的来历，也是为什么我们在1周之内至少要休息1天的原因。谁定的呢？上帝定的。也正因为此，西方人最喜欢数字7，把它视为幸运数字，称它为 Lucky Seven， 因为它代表完全、完美、完整。我们来看看创造过程中有哪些7。第一，几句重要的话在希伯来原文中都是7个词，表示上帝的创造是完全、完美、完整的。开篇第1句话：起初，神创造天地。6天中每一天的结束语：有晚上，有早晨，是第几日？第7天宣告造物结束。到第7日，神造物的工已经完毕。最后一句总结：就在第7日歇了他一切的工，安息了。第2，上帝6次宣告好 good， 第7次全部创造完成的时候说很好 very good。 我们做完一件事之后看了觉得很好，就表示这个结果是我想要的，实现了我的初衷。上帝对他自己每一次的创造都很满意，说明他有这个能力和智慧来成就他计划好的事，达成他想要达到的目标。最后他总结说 very good，是表达他所造的世界是完全、完美、完整的，一切都由他定规，受他掌控。第3，刚才说的6天创造，1天休息，一周7天的周期由此而来。第7天是休息日，又叫安息日。第7天是星期几呢？是星期天吗？不是，是星期六。这个我们中国人最容易弄错，为什么呢？大家看这个表格，我们称一周为1个星期，没错，因为每一天都是用星星来命名的：太阳日、月亮日、火、水、木、金、土。但我们中文却不是用星星来称呼每一天的，而是用数字1、2、3、4、5、6日排列。从这个表格我们看到 Sunday 太阳日就是我们说的星期天，是第1天。那么一周的最后一天第7天呢，是星期六，所以星期六是上帝规定的安息日。而中国人容易弄错，是因为我们把 Monday 月亮日叫做星期一，可能是因为这一天是我们工作日的第1天，所以很自然地推算下去，以为星期天是第7天。犹太人一直遵守这个安息日的规定，星期六休息，
在这一天他们什么都不做，把这一天用来敬拜上帝。那我们现在为什么星期天也休息呢？这是因为耶稣基督被钉死在十字架上是星期五，然后被埋在坟墓里，第3天复活，也就是星期天。于是基督徒把星期天定为主日，用来敬拜上帝。所以现在每周5天工作，2天休息。这2天分别是一周的第1天和最后一天，都是不工作，去做礼拜，敬拜上帝。我们中国人最可爱了，干脆把星期天称为礼拜天，进而顺口说礼拜1、礼拜2、礼拜3、4、5、6，每天都是礼拜日。一周是7天，被认为是最适合人类的循环周期。我们现在对这个周期都习以为常了。7天至少要休息1天，否则我们会觉得难受。现在我们习惯了一周休2天，有时遇到节日调休的时候，哪怕就多出1天，你都会觉得这个星期特别长，难以忍受。有没有人尝试过其他周期呢？比如一周5天、6天，或者十全十美的10天？还真有。我举2个例子。1793年法国大革命期间，启用了一种所谓的革命历法，叫做法国大革命历法，或称法国共和历。新历法1年还是12个月，每个月固定30天，分为3周，刚好每周10天。第360天后多出来的5天或者6天就作为公众假日休息。另外，由于一旬为10天，他们把所有的时间都统一单位为时进制，一天从12小时改为10个小时，1小时为100分钟，1分钟为100秒。为什么要改日历呢？2个目的。第一，割断天主教的影响，废除了星期日就不能去做礼拜了。第二，增加劳动时间，9天工作，第10天才能休息。这个历法看起来简单易行，可是执行了12年后，在1805年底被拿破仑废除了，还是回归到每7天为1周。失败的原因是什么呢？除了政治因素外，主要还是因为共和历与人们的习惯差异过大，一般人的生活无法适应，始终不能被绝大部分人所接受。另一个例子是苏维埃革命历法，是前苏联从1929年到1939年10年间使用的历法，和法国大革命历法相似，主要也是为了去除宗教的影响，废除7天1周，改为5天1周，也是取消了星期天、礼拜日。新历法每月固定都是30天，然后把多出来的5天作为节假日插入其中，不属于任何月、任何周。这5天是1月30日后加1天为列宁日，4月30日后加2天为劳动节，11月7日10月革命纪念日后加2天，闰年时在2月30日后加1天。他们在日历上标出黄、粉、红、紫、绿5种颜色，将所有的工作人员分成5组，大家轮流休息，5天休息1天。这种历法使休息的时间增加了，4天工作1天休息，很爽。但缺点是一个家庭的成员不能在同一天休息，也没有公众假日，所以也没有开展任何的公众假日活动。实行了2年，大家都觉得不舒服。为了完善这个历法，又做了一些调整。月份恢复我们通用的格里历，就是大约31天，小约30天，2月是28天，闰年是29天。但1周仍然是5天，在每5天后增加1天，也就是每个月的第6号、12号、18号、24号、30号，增加1次全民休息日，变成6天1周，4天工作，2天休息，岂不是更爽？如果有31号的话，不包括在周内，有时是工作日，有时是休息日。随之这样一改，反而造成了更大的混乱。所以从1940年开始，苏维埃历法正式的被全部废除。这2个案例印证了1周7天，上帝所定的这个循环规律是最适合人类的。至少可以说，人已经完全习惯了。无论如何试图改变，最后的结局都是失败。大道至简，上帝的创造就是这么简单，叙述方式简直是傻瓜式说明书，让每个普通人一看就懂，而且也颠覆了我对圣经的刻板印象。它讲的是人话，说的是人事，
没有一句要人念的经啊。下一集我带你去欣赏第一个男人献给第一个女人的情诗，见识一下什么叫露骨肉麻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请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我是 Lydia， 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